Hello， 大家好，我是 James， 欢迎来到 Premium Star。今天呢，我们会来讲解另外一个 Winner Flooring， 这个 product 呢就是 Best。其实 Premium Star 这个平台呢，就是我们可以给更多大众普遍知道每一个 product 不同的 material、不同的价钱、不同的quality。这个 Best 的 Winner Flooring 呢，也是来自韩国的 Winner Flooring， OK？ 但是它跟以往我们介绍的会有一点点的不一样。它呢是 0.1 V-layer， 所以相对来讲它跟 0.3 是有不一样的差别。 OK， 回顾到上个影片呢，我们有讲到其实 Winner Flooring 的话其实是可以 ban 的啦，就是看你 ban 到哪一种程度。像如果 Best 来讲，我 ban 的话 OK， 还是可以给我 ban 到完45度熬到完，然后线条呢也没有线条啦，也看不到线条，后面的话就一点点啦哈。然后颜色的话，如果是讲选择上啦哈，它是有2、4、6、8、10、12、14、16个 design 给我们选择。其实有从浅到黑，其实你们可以看看到白到深木色，然后后面还有这三个是比较像 square 的 design 的，这种是二乘一的，所以16个颜色对我来讲觉得也是很合理啦。其实 Winner Flooring 有三种 texture， 讲三种 texture 呢，这个是普遍全部 Winner Flooring 都会有的啦。第一个就是滑面，滑面的话你摸下去，你的手摸下去你是用滑的，它不会有那种给你有感觉有 texture 的感觉。第二种呢，它就是细纹，细纹的话你用指甲像它是会有一个声音这样。另外一种就是粗纹啊，初纹来讲就是会比较old school 以前的底妆，因为第一次出的时候他们都是走初纹。像 Winner 来讲，它就会有这三种 texture 啦，滑、细纹跟初纹。这里我给大家总结一下啦，总结一下，其实什么时候跟什么地方，还有什么情况可以给你用这个？首先，如果是讲公用地方，比如说 office commercial， 我真的是不太建议，因为它 0.1。真的你耐不久。会适合用在的地方是哪里？第一 Airbnb Hotel 这种你可以试，因为 Airbnb 他们的 costing 他们没有这样高，因为他们等是大概一个装修，然后想给人家进去入住，这样想便宜一点，然后想要看到美观一点，你可以选择这种 Best。 OK， Material 这边呢我会给两颗星，两颗星的原因是在因为它是属于一个 V-layer， 就是一个偏低的一个 Material 这样啦。其他方面我觉得中规中矩是不错的。 OK， 价钱的话如果是用 Best 的话啦，就是我们讲这次 Supply 加 Install 的话 per square feet 啦是5块多到6块。价格的话我也是会给两星，因为其实亲民，其实如果你没有这样多 budget， 如果你又想装 Winner， 然后你也不介意它 0.1 的话，它的价钱绝对是合理的。总结的话我一样保持给它两颗星。为什么我会给它两颗星呢？其实 Best来讲啦哈， Best 这个 product 我们抛去 0.1 啦，其实它是不错的一个产品来的。好，谢谢你们观赏，我是 James， 这里是 Premium Star， 下一集我会给你们介绍另外一个 Winner Flooring， 记得 Like Share Subscribe， 我们下一期见，拜拜。